我今天做这个视频，就是把一个已经优化好了的方案直接交给你，让你可以一步到位搞清状况。今天的视频里呢，具体是这些内容。逆变器的选择，我们一起来看看它必须具备的3个功能。太阳能板，我们一起了解 Renogy 的最新产品，看看它的发电效率又提高了多少。行车充电器，我会介绍2款一机两用，又省钱又省事，甚至不需要工具就能够安装的产品。锂电池，你能想到它里面会有65种保护吗？让专家教你怎样管理你的锂电池，甚至还有厂家秘传的让锂电池起死回生的方法。怎样统一管理你的设备，不但能够实现远程监控，还能够得到厂家的远程技术支持。如果你跟我一样有一个一关机就不能接入暗电的逆变器，那我教你2个方法自制电路的旁路转换。我还会跟大家聊一聊我为什么不升级24伏而是坚持12伏，甚至还会聊聊花这么多钱的升级到底值不值得。今天的视频中，我还会有好礼送给我的粉丝们。跟以前一样，我还是会在视频中公布今天的礼物，并且在视频的最后公布获得礼物的抢答题。对这份好礼感兴趣的人，一定要盯到最后哦。大家好，这次视频我跟大家分享我花了7000多美元的学费学到的房车电力系统升级的优化方案。之所以叫它是优化方案呢，是因为我在这里边优化了产品的选择，也优化了电路设计。市场上有各种各样的产品，当你决定给自己的房车做电力系统的升级的时候，一下子要做好多功课，对比很多产品。如果你本来就有这方面的知识还好，如果你像我一样一切都要从头学起的话，那这件事情还是挺 stressful 的。你从头学习，要把所有的这个产品的知识、电路设计的知识全部搞明白，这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和精力，而且非常烧脑。我今天做这个视频，就是把一个已经优化好了的方案直接交给你，让你可以一步到位搞清状况。我给你的第一个建议就是，不管你是不是交给专业的公司来做，即使你自己不动手，你也真的需要学会自己选择产品，自己提出电路设计的要求。我在以前的视频中曾经跟大家讲过，我的一个车友，他把这个电力升级交给了所谓的专业公司来做，最后做的是一塌糊涂，各种经历惨不忍睹。而且后来我在群里跟大家交谈的过程中发现，有这种糟心经历的人还不在少数。如果你自己完全不懂得产品的选择，把这些工作全部交给安装公司来做的话，他们都是有固定产品来做的，他们选择的产品可能并不符合你的心意。就比如说市场上通用的很多逆变器，有的逆变器为了带动空调就必须要装一个软启动，一个 soft starter， 有的逆变器它的峰值直接就可以满足这个空调启动时候的峰值要求，你就不需要额外再花钱买一个软启动，再花钱请人来装上。如果你不知道这个情况，人家给你安什么就是什么了，等你一用你才发现，然后这个时候你要再拆下来换产品，损失就很大。你只有了解这些产品的知识，你才可以在安装的时候选择到更适合你自己的产品。关于电路设计，你多少也是要知道一些的。如果你什么都不知道，安装公司给你设计的电路，你用起来可能会，第一，有可能工作效率非常低；第二，可能非常不舒服。就比如说我提到的这个车友，他在安装太阳能板的时候，安装公司把他的100瓦的太阳能板和200瓦的太阳能板串联在一起了，这样他得到的不是300瓦，而是200瓦。所以如果你不懂，人家装错了，你用的时候你少了100瓦的效率，你都不知道。还有比如说我自己安装太阳能板的时候，我是6块100瓦的太阳能板，最好的安装方式是2串联3并联，这样的效率是最高的。可是呢，我的安装公司是专门安装太阳能板的公司哦，做了20多年，
他给我做的是3串联2并联，那这个方式呢也没有错，但是当我有一块太阳能板上有阴影的时候，比如说可能是我车顶上空调的阴影，可能是一个树枝的阴影，那我3串联的3块太阳能板总体的工作效率就全部大幅度下降了。可是如果我安成2串联3并联的话呢，那么我2块太阳能板的效率降低了，我另外还有4块太阳能板可以保持一个比较好的工作效率。像这些我在安装之前我都不知道，因为我不知道，所以我没有办法提出这个要求。如果我知道的话，我会直接跟工人要求2串联3并联，那工人也一定会可以这么做的。所以呢，即使你自己不动手去安装，你也要了解这方面的知识，才不会像我一样装完了之后后悔。这次电力升级，我自己真的是从零知识，哇，我真的是学了好多呀。我特别感谢车友们在这个过程中给我的各种的建议，各种指导。我希望呢，大家在我视频的这个评论区里也能够多分享一些自己在安装过程中的成功和失败的体验。我希望我的评论区能够成为大家互相交流、互相学习的这样的一个社区。这次为了学得更专业一些，也就是说，即使是掉坑里摔死了，我也要死个明白。我在前几天特意拜访了锂电池和太阳能板的非常知名的企业 Renogy， 跟他们的工程师直接请教了很多关于产品性能的知识。我相信他们的产品介绍，特别是他们的产品设计理念，能够帮助你在市场上选择产品的时候有更明确的标准，更能够选择到适合自己的产品。我们现在就请 Renogy 的工程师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他的产品，因为大家在选产品的时候，其实每个产品它有什么样的性能特点都挺重要的。Jason，Hello， 好，那我们先从逆变器开始介绍。好，这边是有2台逆变器产品，它们都是 Inverter Charger 双向逆变器，是3合1的逆变、充电以及 Transfer Switch 旁路转换这样一个功能。然后它们的区别呢，这台是比较传统的公频逆变器，而这台是高频的产品。在过去的市场上呢，公频的产品比较多，但是目前的话，随着高频的技术越来越成熟，高频的一些优点在这个逆变器产品上包括了它的效率更高，它的转换效率可以到92以上。而公频产品一般来说是在最高可能在85到90之间，最高效率。而且的话，公频的话非常笨重，因为公频产品，比如说这一台3000瓦的，它是28.8公斤，大概63磅，这台只有10公斤，相互它是1/3，差这么多啊！看着差不多，但是重量差很多。而且这台的充电电流可以达到150安，这台是75安。同样是3000瓦，像公频的话，因为以前技术比较成熟，它一些优势，比如说抗冲击、待载能力强，但是现在的话，我们可以同样把高频的机器做到这方面跟它非常的接近。比如说很重要的一点，大家会在意说能不能在离网出行的时候用逆变器来带空调。对，而带空调的一个关键因素必须需要3000瓦的逆变器，而且它的启动峰值功率能够支持到3倍。就到9000瓦，至少到9000瓦。然后同时这2台我们的高频机器也做到了这一点，所以说公频机能够带得动的房车空调，这台机器一样可以带。也就是说，你这2台逆变器在带动房车的空调的时候，都不需要装 soft starter， 不需要装软启动，就可以直接带动。是的，是的。哇塞，那我现在好发愁，我没有装 soft starter， 我现在大热天的我不敢用空调。咱们市场上一般意义上的3000瓦的逆变器啊，可以直接带空调吗？因为我是看到很多人说你必须要买一个软启动。我们可以先讲一下为什么有一些逆变器带空调需要这个软启动。根本原因呢，有些用户觉得这个空调功率可能1500瓦、1800瓦，他用了一个2000瓦、3000瓦的逆变器，感觉那功率是足够的。但那个空调功率其实是它等它稳定工作之后的一个持续的功率。但是空调它在启动的瞬间会产生一个大电流，所以就需要支持给它供电的这个设备，就是逆变器也能够扛过这样的大电流。它逆变器有一个峰值功率，除了它的持续功率之外，有一个叫 surge power、surge rating。那一般普通的逆变器，普通单向逆变器，它可能这个 surge power 只有2倍，有一个2000瓦的逆变器或者3000瓦逆变器只能带到6000瓦。那这个时候它就没办法支持这空调，因为空调的这个感性负载，它的初始的启动功率可能达到5倍到7倍，就非常高。但是我测不到这么高的峰值啊。
因为它的功率是那个瞬时时间是非常非常短的，是毫秒级的。就也就是说，我的 Bluetooth 上可能都是看不到它，但是它的需要用示波器去抓，就比较专业的设备才能够去看到它这个波形。难怪现在啊，我的逆变器是 Victron 的，我这个 Victron 的逆变器，在我一启动空调的时候，它就出了一个红字儿，就告诉我 overload。我一看见红色的警示，我就好紧张，吓得我都就是现在我还没有装软启动的情况下，天多热我都不敢开我的空调。你觉得它这 overload 的这个红字出来了，是不是我就是不装软启动，它就带不了我这空调，还是怎么回事？是确实跟它的待载能力是相关的。同样的公平机，它的设计那个峰值功率的时候会有差异。比如我们这款3000瓦。我们是3倍的峰值功率做到了9000瓦，而且我们这是比较实在的9000瓦。像一些其他的友商，它可能做的是9000 VA 伏安，因为这功率还分实际功率跟适载功率的一些区别，这可能比较复杂了。这个我们这种普通的消费者，没有专业的电学知识的人，可能就分不清这些东西。对，但是这根本原因就是因为有一些他说是3倍，但其实他做的可能稍微没有那么实在，或者稍微虚一点，可能就其实达不到那个，就可能就差那么一点，导致空调启动的时候给它触发了过载甚至是短路保护的这样一个告警信息。今天我们就用它的这个电力系统来演示一下这个 inverter 断电之后还可以有电流通过的这个功能。关掉逆变器之后，它这块开始亮了。就是说它现在是有电流通过的，我们看它是不是给电池充电。Renogy 所有的产品全部都可以通过 Bluetooth 在手机上很直观的看到并且控制。我们来看一下现在它是怎么工作的。可以看到这时候是电池进来，它尽管处于关机状态，但是旁路，而且同时给电池充电，这时候电池充电的话是可以达到将近150安，这台我们最大的充电就是150安。这样就非常有效的解决了逆变器一关就全车没电停电的这种状态。因为那种状态我觉得在房车生活中是很大的一个不安全因素。因为我用 Victron 的逆变器的时候，用我的小美一直都是有一种奇怪的噪音，所以这一次我拿 Renogy 的逆变器也来试一下。有趣的是，我们发现这台公平的逆变器同样是有噪音的，感觉不到什么噪音，基本上高频的逆变器就非常安静，完全没有噪音。用户像拼凑乐高玩具一样，很方便的就把这些用产品接在一起，它不需要很多技术门槛。我们都是使用了快插接的这样的安德森端子，而且包括逆变器的 AC 端子也是使用这样的杠杆式的快插，用户不需要拧螺丝，不需要借助工具就可以完成这个接线。安德森端子的连接是非常紧固的。房车出行有一个很多用户会担心，用拧螺丝的话，行驶过程中的一些震动颠簸会导致这个螺丝可能后面就松了。对，像我这种总是去跑 off road 的，走烂路段的，去野营的人来说，就有这个问题。是的，松了之后会有其实很大的一个安全隐患，因为它局部可能会那个电阻过大会发热。那安德森端子的话，它连接是非常紧固的，是完全可以帮用户避免这方面的担忧。既不会插反了，它也不会自己松了，也不会方便，不用借助工具。插进去把那个一按下来就好了，是吧？对。这个太好了。这个就是 Renogy 的太阳能板，我向往了很久。在我们车主群里口碑最好的就是这个品牌，即使是在 Amazon 上搜索产品出来的 best seller 也是 Renogy。这款呢是我们100瓦的太阳能板，那100瓦到和200瓦这两个功率段也是目前房车用户车载市场使用比较常见的 popular 的组件。而我们的板子呢一直在使用最新技术的电池片，比如这个电池片呢是使用了9山线 9 bus bar 以及半片的这样的一个方式，这些设计其实都会有利于提高它的效率，减少它里面的一些热应力，减少出现一些热斑等等，无论是从安全还是从高效上面都是比较好的。而且我们产品线是非常丰富。这两块太阳能板是 Renogy 的200瓦和250瓦，我看到我们车主群里有人放这个200瓦的，但是250瓦的我目测这个大小可能要适合更大一点的房车。右边这块 Renogy 250瓦太阳能板呢，是我们最新推出的产品，利用了 TOPCon 电池片技术。它是一种非常高效的一个电池片技术，它发电效率相比较传统的 PERC 电池片可以从 12.5% 23%以下提高到了 25%。
TOPCon 的电池片相比较传统的 PERC 电池片呢，它在高温下有更好的一个表现，它也有更好的一个弱光的一个性能，稍微有些阴影或者阴天的时候，它的发电受影响也会比传统板子要小。这个新的产品要做成200瓦，会比这个200瓦更窄更小一些，是吗？哇，那对于房车来说太好了，那什么时候能出来呀？等着下一次出来好换呢。我们预计可以在今年下半年推出这样的更小的一个版型。哦，今年下半年就可以推出了。对对。哇，那太棒了！对于房车的车主要升级太阳能板、要升级电力系统的人来说，是一个特别好的消息啊。对对，这个产品我们的名称就叫做轻质折叠组件。400瓦很大哎，我以前好像在市场上没有看到这么大的折叠。很少有几个进行400。主要是主打2个场景，第一个就是户外露营的时候给便携移动电源去充电，Power Station 之类的哈。充电。然后第二种呢，就是在房车的侧面作为 Solar on the side，作为系统的一个拓展。当我们把房车停在阴凉的时候呢，我们可以用这个拉出去来充，功率甚至会超过车顶上原有的太阳能板。很容易 set up 哈。对，这多重啊？像我这样的女生一个人拿得动不？可以。13公斤啊！对，不需要做任何施工，而且它非常轻便易携带，走到哪儿你拿出来往地上一摆，你就有400瓦的太阳能充电，这是非常大的数字了。这一刮风，它会不会就跟着就被吹跑了呀？或者什么有固定的吗？我们有提供那个配件，是可以给它那个后面的支架去加固它跟地面上的支撑的。哇，那这个产品真的不错哎！我们主打就是又轻功率又高，送我粉丝一套吧。我的粉丝有福了，今天的礼物就是这个200瓦的轻便高效的便携式太阳能板。对这份礼物感兴趣的朋友，请你盯牢视频最后的抢答题，还是跟以前一样，在评论区以发表评论的形式，第一个答对的人，我会把这份礼物送给你。好，这款呢是我们60安的12伏的行车充电器，那它呢是具备了同样刚才我们提到的快插接，以及很方便的用户可以选择电池类型，不用去菜单里面去找那个设置项而且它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是它是双向的一个充电器，它可以通过生活电池充满之后，给前面的启动电池进行涓流的一个补电。如果用户长时间停放你的房车车辆，然后没有注意启动，可能前车电池亏电的时候呢，它就可以自动的来给前车充电补电。这个功能对我来说就是特别好，因为我本来要再买一个要充我的奔驰车，因为我们车主群里的很多车主他都是买一个 DC to DC charger， 又买一个去充那个奔驰车的电池的插置，都是安2台。我认为安2台就是很普通的做法，我今天才知道他们是可以一个插置就有2个功能的，所以我毫不犹豫的我就装了这一台。这是我们另外一台 DC-DC， 而这台呢，它是一个2合1的产品，兼有了 DC-DC 行车充电和 MPPT 太阳能充电2合1的一个功能。这个是60安的，这个是多少的？这款是50安的。为什么这个可以比这个小这么多？结构设计，这台是上面是压铸开模的，而且这台是全做到了 IP67 的防水等级，兼有内置蓝牙。这边是我们3台的锂电池产品，都是智能锂电池，它们都是有非常多的一个保护，像这款400安时，它里面有高达65种保护。那65种保护，对，惊讶到我。保护和告警功能。同时的话，它们3款都是具有内置蓝牙以及加热膜的功能。那加热膜这个功能是可能是对于很多用户在天气比较寒冷的地方用电是非常重要的，也是必须的。因为锂电池它的一个特性呢，导致它的一个保护板 BMS 在温度到0度，就是摄氏度以下的时候，它会关断这个充电的功能。对。而在零下20度以下的时候呢，它会关断它的放电功能。现在 Renogy 的产品是除了低温保护以外，还可以自动加热。对，那就是说我不但是保护它不会在0度以下坏掉，我还能够保证它可以继续使用。对。在野外，任何季节气温都有可能突然降到0度以下。这漫天飘雪的天气，1个小时之前还是春花烂漫、阳光灿烂。在野外达到零下是很常见的事情，如果不能够自动加热的话，就要很操心了。加热这个功能，不管是房车生活的安全性上，还是这个电池本身的安全性上，我觉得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高温的情况下会怎么样呢？我其实本来我的车应该存在 Arizona， 然后我从 Arizona 飞走，结果他们告诉我说 Arizona 的夏天太热了，你要是存在那儿，那一个夏天锂电池就报销了，吓得我就跑到加利福尼亚来。像这里 Operation Temperature Range，就它的
工作温度是零下20到50，那其实最高它其实就是50度。有些电池它的最高的充电的温度和放电温度会略有差异，可能50度和55度，或者到60度。环境气温非常高的时候，电池会受到伤害吗？如果你不使用它的话，其实不会，因为它想要放电，这个也取决于它里面的保护板的功能。像我们做的，有高温充电、高温放电的保护。如果说它检测到在这么高的环境温度下，你试图给它充电或者放电的话，它就会 cut off， 它就把它切断掉，自动停止了，这是很重要的。那有一些电池呢，它可能做的保护板功能相对简单一点，它甚至没有做那个保护。我们 ReEnergy 的锂电池产品呢，都是有UL 认证，不只是电芯，包括这台电池它的整机都是通过了 UL 1973这样一个标准，在美国市场是针对车载移动系统它所推出的一个安全标准。就是市场上在销售的，比如说我随便从购物网站上我自己看便宜的电池我就买一个的话，它是未必会有这个认证的，未必会有，或者它可能那个电芯使用的电芯有，但是整机没有。那这个认证标志的话，没有也可以卖吗？在一些电商渠道线上的话，它可能没有这种强制要求，可能会买到没有做安全认证的电池的。对，对。在一些线下的一些渠道，比如车厂啊、经销商那边，他们会对这个有强制性的要求。所以我觉得就是在线上买东西，就是经常有一些我们作为一个普通消费者没有了解到的一些风险。对对，可以用一些比较便宜的廉价的元器件也可以做得到，但是实际上它们的性能在长期使用之后肯定是会有差异的。但如果我要去测这个 UL 的话，它会检查里面所有的一个元器件。那 Jason， 我以前用的 AGM 电池，就是管理这个电池很烧脑，就是用的太多了，它就要自己它就要死了，然后死了它可能还不能复活了，它受重伤了以后，它就之后就工作不好了。那这个锂电池，我在使用它的过程中，我要怎么样管理它？因为现在这个锂电池对我是新的，我还是挺紧张它的。就是听说是可以用到0都没问题的嘛。对，确实，目前市场上大部分锂电池呢，它都是有内置的 BMS 这个保护板的功能，但是这个保护板它里面做的保护的多和少，其实各个厂家都做的不大一样。像刚才我们介绍了，我们这几款产品，它里面的保护都是有几十种，非常的多，非常充分。加用户在使用的时候不用担心，因为它是个锂电，感觉可能比较的 sensitive， 或者可能担心哪个地方用的不好了，会导致它损坏。对啊，这坏了好多钱。是的，是的。那我们的 BMS 保护板中都是有对应的保护，比如说充电过压、过流、欠压。或者那个高温、低温对应保护都是有的。然后如果说用户不小心触发了这些保护呢，其实它会自复位，然后在有些它自己会复位，它会复位。当你把这些异常移除掉之后，或者说是欠压，其实是用户非常常见的一个问题，最常见的可能欠压就是用电用的很多了，就是像梅姐你刚刚提到的这个，把它放电放到0，锂电池是支持这么用的，但是可能从我们的建议上来呢，会建议用户还是把它放到10%、20%，如果看到这个低电量的告警的时候呢，就及时的去给它充电维护。用到10%或者20%是没问题的，是没问题的，是完全没问题的，肯定没问题。对，放到0其实也没问题，只不过你会看到它那个触发了低压的报警，这个是在我们刚刚说的那个保护功能中都是有做的。那一般用户在使用锂电池呢，碰到的故障绝大部分其实就是欠压、低压，就是用户不小心把它过放了，然后我曾经开空调忘了关了，开了3个小时把电池用光了。对，这用户的 BMS 保护板呢，它都是有激活唤醒的一个功能的。如果你触发这个保护之后，只要及时给它充电，通过外部的充电来给它激活就 OK 了。但是也有一些用户，他可能长期存放这个车辆，然后超过了好几个月，然后可能车上有一些很小电流的负载，存放时间太久了，就是它电池的自耗电就把它给放光了，然后又经过了好几周、好几个月没有及时给它充电，那么锂电池的电芯呢，电压就会降低到一个不可恢复的状态，一般来说是每个电芯2伏以下，那时候用户再想起来给它充电的时候，可能就太晚了，就电芯已经造成了损坏。那这种情况下，这电池就死了。对。就不能救不活了。有可以尝试。首先有几个前提，就是他们的电池是支持把上盖拆开来，有很多一些产品它是做的完全密封的。那我们现在的产品可能都是支持 BMS 板可以拆卸、可以更换，但这个工作需要由厂家来做，用户自己是比较困难的。那但是你们来做的成本肯定比买一个新电池要便宜吧？肯定，对，我们会提供这样的一个我觉得这个维修。
我觉得这烧了电池以后的那个心疼啊，那钱。是的，是的，对，当然我们肯定会先让用户经过一些排障的步骤和尝试它自恢复。如果实在不行呢，可以把电池寄回给到我们，那我们会拆开上盖，拆开 BMS 来检测到底是保护板的故障还是电芯真的已经损坏了。有很多情况下我们发现退货我们是可以有办法把它恢复的，就是哪怕绕过保护板，我们通过一个很低的一个电流 DC Power Supply 来给那个电池很慢的给它充电，是有办法把它激活上来的，除非它已经特别特别低了，那无法恢复。也就是说寄回给你们，你们可以给它抢救的这种可能性哈。这个我不知道其他的电池供货商有没有这种服务，我好像没听说过。那我觉得这个太好了，如果不小心用光了，或者是房车比如说一个冬天仓储或者几个月仓储的过程中，电池彻底耗电耗光了的时候，至少还可以问问 Renogy 能不能把它救活，是吧？所以那也就是说，我们平时如果放电偶尔放到0，然后马上给它充电，不管是 Solar 还是外接电源，只要是它就能自动活过来。但是如果我们把它用光了，然后持续的用下去很长时间之后，它有可能彻底不能回不来了，它就有可能救不回来了。对，当然给锂电池它的充电激活兼容这个功能呢，其实也是在不同的充电器中是有一定要求的。像现在 Renogy 这个功能不是在电池本身，是在这个充电器上。在充电器上。对，因为当电池触发了那个保护之后，它 BMS 板相当于把电池那个端子那边就开路了。这时候我充电器接上它，等于是接上了一个零伏的，没有接上，它不会检测到电池。锂电池激活唤醒的功能，它们需要持续稳定的给到一个电压，比如 14.4 伏这样子，跟锂电池激活所需要的电压是匹配的。这个时候它就可以把电池激活。有一些充电器它比如说AC 我们接上了市电，但是它没有这个激活功能呢，它会做的就是它的输出端你会感觉它的 pulsing 它是在时高时低，那个电压不稳定，对，它就没有办法把电池激活。一定要稳定在14伏，14点几伏，通常是14.4左右。电压如果不稳定，虽然我给它接上电了，它也不一定能把电池激活了，但是也有可能激活哈。对，这看运气了，好像。还有一种充电器，可能它那种情况下干脆就不输出任何电压，只有当它检测到那个电池的时候，它才开始充电。那种情况就一定激活不了。你说的这些，如果不是你给我介绍，光是我在网上购物，到网上看那个产品去对比一些参数，我根本不会知道，就是说这个逆变器和这个电池配套可以这样激活它，这样的信息我是掌握不到的。谢谢你 Jason 帮我介绍这些。而且因为我们具备蓝牙通讯啊，包括有线通讯等等，用户如果使用我们的 APP 或者使用我们的这个能源显示屏，都可以看到锂电池的一个状态吧。这个显示屏是你们所有的产品都可以在这儿一目了然的看到吗？对，是的。你们的这个品牌的设备的功能，我全部可以在这儿调控。对，是的。目前它的发电功率是115瓦。那同样，如果用户更倾向于使用蓝牙 APP 呢，那我们在的 DC Home Renogy DC Home App 上，同样是可以连接所有的这些产品，可以控到不同类型的产品，电池、控制器等等。我觉得这个非常直观。你这个是靠蓝牙连接的，不是 WiFi 连接哈。这一台是 WiFi 连接吗？这台是蓝牙 WiFi 都有，包括它的 WiFi 功能是这么使用的，它跟本地通讯像跟这个设备之间是直接可以蓝牙连接。但如果你想去远程的监控你的系统呢，它只要在本地你给它接入一个 WiFi 的网络环境，它可以把本地的这个系统监控的数据上传到我们云端的数据库服务器，这样子用户在远程通过我们 PC 端的平台或者通过手机 APP 接上之前只要接上过它，就可以从云端下载数据，就可以实现真正的远程监控。所以只要这个接入 WiFi， 你们也可以从远程上做这个技术的支持。对，那我觉得这一点还比较放心。万一我在外边坏了，然后搞不清状况的情况下，购买你们产品的客户，你们是提供这种远程的技术支持的服务吗？它是作为一个 package 跟这个产品它所绑定的，因为那个技术服务一定是绑定的这款绑定这个产品的。对，那太好了。我觉得这个对于像我这样的房车小白，我不是房车小白，我是房车达人，我是电力小白。这个来说，万一有什么情况有远程技术支持，我觉得这个心里要踏实很多。这是 Renogy 的仓库，他们的产品都是在美国本土做仓储，然后做物流，而且他们也在美国本地就有这个技术支持。对于一般消费者来说，也是一个安心因素吧。不知道大家听了 Renogy 的产品介绍以后，是不是已经有了自己的明确的产品选择标准？在这里，我不是说让大家都安装 Renogy 的产品，
说实话，我现在只用了他们2款产品，虽然这2款产品我使用下来都非常满意，但是毕竟我使用的时间还比较短，而且我使用的产品种类也比较少，所以呢，我还没有办法给出大家一个我自己对这个品牌的测评。但是我相信这样的一个产品介绍，它会帮助你了解同类所有的产品，并且呢，它会给你一个明确的标准去做产品的选择，而不是跟着别人盲目的去选，或者是单纯从价格上来判断。在谈产品优化和电路优化之前，当你决定了你要升级房车的电力系统的时候，首先你需要确定一个升级的方案。那这个方案中最关键的一个因素就是你要不要用锂电池来带动你的空调，因为空调是启动峰值最大的产品，也是耗电最大的产品。你是否使用空调，它基本上就决定了你究竟想要升级到什么样的一个电力水平。为了带动房车的空调，我们需要最低限度有3000瓦的逆变器。为了支持这个3000瓦的逆变器，你需要最少300安时的锂电池。我的一个车友，为了他不在车里的时候，他的狗狗可以用空调，他也知道要用3000瓦的逆变器，可是那个安装公司给他装了200安时的锂电池。装完了以后，他才发现这200安时的锂电池根本不足以带动他的空调。就我个人这次升级的经验来说呢，我觉得最低限度安装400安时的锂电池是有必要的。关于怎么样优化你的产品选择这个问题，我们首先就来谈谈逆变器。逆变器可以说是你整个电力系统的中枢，你所有的电，直流电、交流电都是在这里转换。所以你在选择逆变器的时候，一定要选那种经过市场大量验证的、质量稳定可靠的、比较有名气的品牌。因为逆变器的故障真的是会让你整车都没电，让你的房车生活彻底停摆的。如果这种事情发生在野外的话，那就更惨了。第二呢，你一定要选择带旁路转换的逆变器。我在选择逆变器的时候，我根本连旁路转换这个词我都不知道。我就是看着大家都说 Victron 好，我就直接就买了 Victron。结果因为 Victron 没有旁路转换的功能，在我后期的使用的过程中给我带来了很多麻烦，我又不得不重新改造了我的电路，装了一个 bypass， 没有这个旁路转换的功能，一旦关了逆变器，即使是有外接电源，即使是你有发电机的情况下，你的车里所有的电器还是不能使用了。装了这个 bypass 以后，才终于把我从这种困境中给解脱出来了。但是如果我一开始就知道选择一个带旁路转换系统的逆变器的话，我就不会在后期再费这么大折腾来做这件事了。因为一个带旁路转换功能的逆变器，它直接就可以让电流 pass through 过去。万一你像我一样选择了没有旁路转换功能的逆变器，那我现在还有2个方法可以帮助你在现有的系统上增加旁路转换的功能。这个就是我说的要优化电路设计的部分。增加这个电路转换功能的方法呢有2种，一种呢是车友教给我的，这个方法比较安全可靠，你需要买一个自动转换器连接到逆变器的系统上。这个产品的 Amazon 链接呢，我会放到视频说明栏的下边，怎么样安装，还有这个转换器它是怎么工作的，有2个视频，我也会跟产品链接放在一起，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点开看一下。第2个方案呢，就是我自己用的方法，我是在我的电路系统上直接装了一个 bypass。这个 bypass 呢，它可以控制电流是否通过逆变器。当我不需要用逆变器，或者干脆我的逆变器坏了不好使的时候，我可以通过这个 bypass 让外接电源不经过逆变器，直接给我房车内供电。这个30安的开关呢，就是控制电流是否进入 inverter。这边有2个开关是来切换电流走不走 inverter 的。这个方案的好处呢，就是当你的逆变器故障了，它彻底死翘翘了，完全不通电了的情况下，我还有一路外接电源或者是发电机可以直接给我的房车供电。这个呢，它就是可以在最危急的时候能够解救我。但我的这个方法呢，它是有一点风险的。当你在操作的时候，你那个开关如果一不小心扳错了，可能瞬间就烧了你的逆变器。最重要的就一定是当你做切换的时候，2个一定要先 off。
之后再把这个 on。如果你这个再 on， 你这个也 on 了，然后逆变器就烧了。所以呢，我最推荐的方案还是车友介绍的，加一个自动转换器，这个比较稳妥。还有一个关于房车电力升级的时候，究竟是12伏还是24伏甚至48伏呢？其实很多人在做电力升级的时候是直接升到24伏或者甚至于48伏的。我为什么没有这么做呢？首先是我房车里边的基础设施，就是房车公司原配的那些设备全部都是12伏的。比如说我所有的照明，我的冰箱，我的电动脚踏板，我的 slide out， 所有这些全部都是需要12伏电源的。如果我升级到24伏的话，我就需要把这个24伏的电压再降到12伏，或者说我有一个专门的12伏的锂电池来供应我车里的所有设备用电。我觉得升级到24伏或者48伏这样的方法，它更适合能够自己动手修车的人。像我这样自己完全修不了车，当车有任何问题的时候，我都要拿去 dealer shop 或者是拿去维修公司来做维修的人。如果我的电力系统比较复杂，他们可能干脆就是搞不懂。你真的不能高看这些人。或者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当我的电力系统跟房车的一般的电力系统不一样的时候，可能很多地方就直接拒绝替我做维修了。12伏的电力系统对我来说呢，就是在后期的维修方面可能是最方便的。太阳能板这一块，其实只要你选择正规的，在市场上口碑比较好的品牌的话，它们的品质之间的差异不是特别的大。最大的差异呢，可能就是软板和硬板的区别。硬板呢，比软板的发电效率明显要高。而且太阳能板在发电的过程中呢，它会产生一定的热量，这个热量如果不能够及时散发掉的话，它会严重影响太阳能板的发电效率。硬板它是要靠一个支架架在车顶上的，太阳能板和车顶之间有一定的空隙，方便散热。而软板呢，它是直接贴在车顶上的，第一它散热不好，第二这个产生的热量会在一定程度上伤害车顶的涂层，但是这个伤害也是相对而言的。我自己的房车原厂装的是软板，我用了5年，在我把它揭掉之后，我看到我的车顶是没有任何损伤的，就是它并没有把我的车顶烤裂。软板是不是会伤害到车顶呢？它取决于第一，你车顶本身的涂层够不够好，第二，这个软板本身的质量够不够好。因为我的确有看到房车车顶的涂层被软板烤裂了，发生了很多裂痕这样的例子。我也知道有人买了市场上便宜的杂牌的软板，这个软板起火了，把车顶也烧了。品质比较好的软板的话，其实没有太大的担心。虽然发电效率比硬板要低一些，但是它非常轻便，非常易于安装，这是它2个非常大的优势。房车载重过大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风险，加装设备的时候你是不能不考虑它的重量的。硬板的安装最牢固的方式就是你就要在车顶打钉子，这就破坏了车顶的这个密闭性，搞不好就会漏水。现在也有不打钉的安装方法，我经常在车友群里听到说，我的太阳能板飞了一块。我们来聊一聊成本不低，要花费一定的时间和精力的电力系统的升级，究竟有没有必要做，值不值得做？看过我上一个视频的朋友们应该都知道，我的电力升级全部的成本呢是7000多美元，这还是在车友的爱心帮助下，让我节省了大笔的安装费的前提下。我看到就是各位车友的安装，基本上如果你要是请人安装的话，做一个跟我同等规模的，比如说3000瓦逆变器，400安时以上的锂电池，这样的一个升级，你差不多需要1万美元左右。如果你自己动手能力强，全部都自己做的话，光是这些设备和材料，你基本上也要花费到5000美元以上。那这笔开销到底值不值得？这个让我想起了我在一个房车新手群里，有一个人提了一个问题，他说，房车旅行真的比平常的旅行省钱吗？然后大家的回答就是我们不是为了省钱才买房车的。可以这么说，喜欢房车旅行的人都是热爱自由的人，都是为了更加自由的旅行，更加无拘无束、自由自在的贴近大自然，这样的人才会选择房车旅行。
实际上房车旅行也不一定比普通的旅行更省钱。那么房车的电力系统升级呢，就是为了实现自由之上更加自由。升级了房车的电力系统，你就可以不依靠任何外界电源，仅仅依靠房车自身自给自足的电力系统，就可以在野外生活的更舒适而且更方便。你虽然生活在野外，但是你可以自由地使用各种家用电器，你可以使用微波炉、咖啡机、电饭锅，甚至空调，这就让你在野外的生活像居家一样舒服和方便。你既享受了无限壮丽的大自然，又不用将就着过日子，5星级的生活品质随行，何乐而不为呢？所以如果你纠结要不要升级电力系统，那么作为房车旅居5年的生活经验来说，我的建议是当然要升级，而且越早越好。如果要算经济账的话，1万美元的支出听上去好像是不小，但实际上如果你把它换算成营地费的话，你就会发现它可能也没有那么大了。实现了电力的自给自足之后，你对营地的依赖性就会大大的降低，你可能会花更多的时间去野营，偶尔才会进营地。我们按照美国大致比较平均的水平50到65美元一晚来算，那1万美元的这个金额呢，也就够你住150天到165天的营地。基本上不到1年你就把这个1万块钱的成本消化掉了。当然你可能像我一样，比如说你参加了像 Southern Trails 这样的会员营地，1年交了一笔营地费之后呢，你大致可以免费的去住他的营地。可是呢，像我个人的经验，我已经是 Southern Trails 5年的会员了。Southern Trails 在很多地方是没有营地的，所以在这5年里，其实我有很多时候是必须要住 Southern Trails 以外的营地，所以1年下来，营地费也是有一笔开销的。如果你打算接下来的几年都用房车旅行的话，节省下来的营地费的成本就可以在很大的程度上摊销掉你的升级的成本。终于又到了回答抢答题赢取粉丝礼物的时候了。今天的2个问题是：我装的这款行车充电器是什么品牌？第2个问题是：你有关注我的 Instagram 吗？在 Instagram 上关注我不是获取礼物的必要条件，我只是想把我的 Instagram 账号介绍给大家。这里边早期的一些照片是在 YouTube 上的粉丝没有见到过的，欢迎大家过来看看。在评论区里第1个答对的人，我会把这款200瓦的轻便高效的携带型太阳能板送给你。